过 SEO 搜寻引擎优化，我们可以让自己的网站曝光，提高转换。听起来很简单，但你知道要花多久写多少篇的 SEO 文章后才能看到这种成效吗？答案是3个月至一年，而且在这期间，商家必须不断的产出，不断的优化文章。更何况一篇好文章至少都要写2到3个小时上下，所以很多人就会不敢自己操作 SEO。但是现在有了 AI 文章生成器后，改变了行销人与创作者们的工作模式。假如平时要花2个小时写的文章，只要透过 AI 工具，不到10分钟就可以产出一篇能冲上第一页的好文章。那你想了解怎么做吗？今天我们就来介绍用 AI 工具操作 SEO 的5大优势，常见热门的5款 AI 文章写作工具优缺点大比较，包括 ChatGPT 和口碑最好的 JournApp。最后还会加码介绍给你一个很多人还不知道的超好用功能，要记得看到最后哦。 AI 工具操作 SEO 的5大优势。 AI 工具第一个优势当然就是能快速生成 SEO 文章，因为要写一篇优质的 SEO 文章动辄要2-3个小时，但是透过 AI 文章生成器，我们可以在短时间内产出大量内容，而且文章内容品质可能还比人类写的更有条理。而 AI 工具第二个优势是可以产出符合 Google EEAT 的 SEO 文章。 EEAT 指的是经验、专业性、权威性跟可信度，是 Google 用来评分文章排名的4大主要指标，目的是确保文章具有原创性、真实性与丰富的价值。很多创作者跟行销人员为了产出具备 EEAT 的内容而绞尽脑汁，却仍然写得不够深入、不够丰富，即使参考一堆排名前面的文章资料，还是写不出好内容。 AI 文章生成器可以帮你解决这些问题，他们能透过庞大的资料库来精准抓取使用者想要的资讯，并确保内容原创性，给出含金量超高的 SEO 文章。 AI 工具第三个优势是能够自动帮你加入相关的关键字。关键字是写 SEO 文章的核心所在，若是关键字下得不够精准，网站的转换率自然也就不会高。假如没有办法在文章中写到相关关键字，也会流失很多可以触及潜在受众的机会，是非常可惜的。那透过 AI 工具输入主题、受众，产生的文章通常可以带有很多你没有找到的潜在相关关键字和长尾关键字，并有机会帮你开拓竞争对手还没有发现的蓝海市场。 AI 工具第四个优势是能够提供最新的资讯，不过这是部分 AI 工具才有的功能。我们都知道法条跟新闻时事随时都是在更新的，那当一篇 SEO 文章中出现这类最新的权威型资讯时，是非常有助于搜寻引擎的排名。以 JournApp 这款 AI 文案工具来说，它的最新功能文章写作 2.0 可以将2024截至目前最新的资讯融进文章里，不像 ChatGPT 3.5 只有2021年以前的资讯。那如此一来就可以大幅提升 EEAT 中 T 的可信度。而用 AI 工具产 SEO 文章的第五个优势就是能够快速生成图片。我们在发布文章时都要配图，才能快速抓住读者的目光，并让读者不容易视觉疲劳。如果找很久都找不到适合的图片，你可以直接用 AI 绘图软体生成你理想中的图片，或者有些 AI 文案工具也可以让你在生成文章的时候一并生成图片，省下你找图片的功夫。常见热门的5款 AI 写作工具。第二部分要介绍的是市面上最多人用的5款热门 AI 文章工具 ：JournApp、ChatGPT、Writesonic、Jasper AI 和 Copy AI。我们将针对这5个工具进行详细的优缺点评比。JournApp， JournApp 是一款由台湾工程师们所研发的 AI 文章生成，还有 AI 文案生成工具，提供了多种功能，包括 SEO 文案架构、CTA 的撰写、吸睛的脸书 IG 文案、slogan 标语的创意发想、影片脚本的创作以及图片的生成与修复。 JournApp 不受时间的局限，能够提供最新资讯，是目前口碑最好的繁体中文文章产生器。团队协作功能可以让16个人共同使用，基本上可以说是中文创作者们的天堂，也是行销团队、自媒体经营者各领域的好助手。而 JournApp 缺点是免费14天试用期比较短，且用完点数后就没办法继续使用生成。不过试用期结束后，用户是可以透过订阅或储值的方式继续使用的。ChatGPT， 相信大家对于 ChatGPT 绝对是耳熟能详了。ChatGPT 是现今最热门的 AI 工具，它是一款由 OpenAI 研发的大型语言模型。那它支援40多种语言，不论是在获取资讯、写作、问答上都有着强大的能力。
而 ChatGPT 应用范围十分广泛，使用者若是能好好运用关键字与输入正确的 prompt 格式，小至混答，大致想要写文章、写程式、写论文，甚至要不同风格与人物设定都不是问题。但是 ChatGPT 还是有一些缺点存在的。一、使用者需要学习设定提示 prompt 以及角色设定的技巧，才能让生成的内容更准确。二、若是同时使用的用户太多，回答上会需要花比较久的时间。三、ChatGPT 有时候会一本正经的胡乱，或是只要换个问法，答案就会完全不一样。所以若是在查找非专业领域的资料时，最好还是要多方查证。Rhizonic 作为一款文章写作工具，可用于写文章、SEO 优化、关键字研究，并且拥有图片生成器 Photosonic 以及语音生成器 Audiosonic 100多种的模板，让使用者能够生成更多元丰富的内容。但它的缺点是 Rhizonic 的免费版具有10000字字数的限制，对于要写长篇文章的中文使用者并不友善，产出的中文文章比较让人家无法读懂。 Jasper AI 是长篇写作的最佳帮手，专注于内容的创建，特别之处在于它能够应用在商业领域，主打的 Bossmore 可以产出长篇的商用级文章，只要提供基本关键字词， Jasper AI 能够在15分钟内产生高达2000字的文章，而它顺畅的文法、单词的使用水准都是 Jasper AI 在其他 AI 工具中表现非常突出的部分。而 Jasper AI 的模板虽然不多，但品质都很好。不过 Jasper AI 只对于英文文章的能力比较强，而且 Jasper AI 只有7天的免费试用，如果后续要继续使用就必须选择付费方案，且价格比其他付费工具还要贵，适合给大型企业或是行销团队做使用。Copy AI 也是一款文案生成工具，可以使用在社群贴文、广告文案、产品描述、邮件等等。相较于 Jasper AI， Copy AI 更适合文案的生成，而且拥有超过90个模板，所以使用者可以快速产生出多种风格类型的文案。不过在操作上，使用者需要先给予文章架构后 Copy AI 才能产出完整的文章，所以比较适合部落客、店家经营者的使用，是一个经营社群的好帮手。不过 Copy AI 的中文内容并没有优化得很好。以上是我们根据网友推荐和实际上手后详细统整的5款工具比较，大家可以针对自己的需求去选择目前适合的工具。那如果你是中文写作者，我推荐你使用 ChatGPT 跟 GenApp。 如果你是需要大量写不同风格产业类别的行销文案，我会比较推荐 GenApp 跟 Copy AI。而如果你是企业家、新闻工作者，那我会推荐你 Jasper AI， 许多工具也都有免费的版本可以使用，大家不妨都玩过一遍，再决定要不要买付费版本。GenApp AI 超好用功能操作介绍。接下来我想要特别介绍 GenApp 文章写作工具的 WebSS 功能，这是目前在市面上所有文案工具中最突出、最好用的功能。这个 WebSS 功能，它能够提供最新、最及时的资讯消息，甚至连参考来源的网址都能直接提供给你。我们点进 GenApp 网站，在模板的地方可以找到文章写作 2.0。 点进去后的界面，只要输入标题、关键字，选好你要的目标受众语言，就能快速生成一篇很高品质的文章。你甚至不用想要怎么下指令，完全照直觉输入就可以了。文章写作 2.0 不但为创作者提供多元客制化的风格偏好，还可以自行修改更换小标题，让 AI 去生成内容。生成的 SEO 文章不仅仅是有架构的文章，还包含了图片生成，也可以自行调整 H1、H2 的设定。可以说，光是内容品质上就赢过许多现有的 AI 工具了。大家不妨去测试看看这个新功能。总结来说，目前市面上有很多的 AI 文章工具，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用途、习惯、偏好来去选择对自己来说最好的 AI 工具。但也要注意， AI 工具虽然拥有如此全面的功能，能够帮助我们提高撰写文章的效率，但创作者并不能完全的依赖 AI 工具，还是有少数需要人为操作的地方，像是 AI 无法主观的思考，无法增加内外部连结，透过辅助工具与自己的创意，我们才能生成出特别吸引人的文章。如果想要了解更多有关 AI 工具的使用，或是 SEO 文章的布局，甚至是行销策略，欢迎按下下方的订阅，开启小铃铛，随时关注我们最新的影片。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